玲珑的秘密我跟你说了。你已经把我当成家人了。你呀是个不错的孩子，所以我也想好了，等这一切过去，我就让玲珑认你做哥哥，你们俩就结拜为兄妹。兄妹？霍图心，我们身为男人，无论在什么时候都应该以家国大业为重，为人臣子就应该替君分忧，破解那些阴谋。凌霄，你呢是个好臣子好男人，但我没那么多理想，我就想像个普通男人一样，踏踏实实地管好自己的小家，过好自己的小日子。普通男人啊？你不就是一个十分普通的男人吗？以前这里边只有我一个人的秘密，但是现在燕宫里的真相和我们两个人都有了关系，这种感觉就像是两个人的命运生来就注定被连在了一起。玲珑，有件事我必须要告诉你。